亲爱的，睡了没？还没呢。你什么时候来陪我？等我忙完这个月，元旦放假就过来陪你。那你就好好工作，多赚点钱给我花哦。爱你哦。好嘞。幸福其实很简单，有一份稳定的工作，有一个牵挂的爱人，就足够了。喂，亲爱的，我寄的衣服你收到没？收到了。收到就好。天气凉了，要注意身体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黄豆，你现在马上要进入鬼门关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！你还有什么心愿？那我就再见一下最爱我的那个人吧。可以。我就再见一下最爱我的那个人吧。你还记得吗？年少的时候，妈妈站在家门口的呼唤，这一声呼唤，妈抱着他，笑脸，你回来吃吧。我们就会像小鸟归巢一般，回家吃饭，回家吃饭。无论碗里盛的是什么，都比得上。你什么时候有空？看看妈呀。啊，知道了知道了。天气凉了，你要多注意身体。啊，行了行了，啊，就这样吧。那种滋味至今常常在舌尖。今天晚上11:30，豆哥会在快手上面直播吃火锅，大家一定要来为他加油哦。